轻松优雅的享受，而中心美食享宴更为游客带来满足与惊喜。附近还有象山，是欣赏新地区夜景最佳地点，以及举办过无数工商展览和会议的台北世界贸易中心展览大楼。而四四南村原本是台北市第一的眷村，后来保留其中四栋建筑，规划为现地公民绿馆，包括眷村展示馆、展览馆、四四广场和文化公园等。松寿路口。Thank you.